接进去了。人要付，不知道哈，人要付，太年轻了。这个饮料，哎，对了，我的问题，对，连我吧。什么味道？我小时候吃就是强迫吃原因，因为我很叛逆。那就加点什么还好吗？这个就睡袋，这边躺在床上。这边是下期有个主题了，换成啊，不上去吗？这里的颜色不一样，就戳进去，大概就一个洞，感觉像这里做过手术一样。其实我刚刚是乱说的，就是袁华他刀捅了我一下。